洗衣机怎么选？认准这几点。首先教大家怎么来选择一个高端的洗衣机。那么一是选择一个大品牌的，一是质量好，再一个就是售后服务比较周到。再一个就是选择洗衣机能选10公斤，不选8公斤。10公斤洗个大毛毯，双人被罩，省时又省力。那么最新款的哈尔的天河，它首先是哈尔的一款高端系列。它是一个精彩系列，大彩晶屏的，看起来特别高端大气上档次，再有就是一目了然，方便操控直接点按操控就可以。这款首先它采用的是深灰色的箱体，配置黑金钻石的一款触控面板那么它这款的带智能投放，智能投放是什么呀？洗衣液智能添加，根据衣服的重量、水的一个比例给你定量添加，也叫科学添加，实用性是特别强。这款的带有在线洗功能，手机 APP 可以操控，带有混合洗、速洗功能，丸子洗。丸子洗是带有超洁净，洗的比较干净，同时带有衬衣专门洗衬衣衬衫的，羽绒服超柔娇贵衣物的一个洗衣方式。一个好的洗衣机，洁净是标准，护理是高配，能达到洁净的同时护理特别好的才叫高端洗衣机。同时带有微蒸汽除菌，高温56度的除菌，深层瓦解污渍，能长效除菌的，单脱水、漂加脱、统自洁，这些功能比较实用的。同时这边带有高温杀菌、漂洗、转速、洗烘一体、单烘干，然后这边有空气洗拭、除菌除味、护熊护色的，功能相当实用的一款高端洗衣机，颜值高，同时配置同时在线的。再一个，它这款的是采用的新一级能效，更节能更省电，洗净比是 1.08。那么一款好的洗衣机电机很重要，电机是洗衣机的心脏。这款的采用最新款的 BLDT 变频直流电机，无声电机，声音小，动力好，寿命长，10公斤超大容量，宽是60，厚是60，高是85，10公斤上排水的洗衣机这款的限时秒杀，限时抢购，家人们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款洗衣机，晚上来我的直播间，咱们不见不散。